将军澳新盘海恩庄园至今推出两张价单，涉及468伙，折实入场价低至 388.8 万，成为区内入场价历史第二低新盘。海恩庄园于本周六30日首轮开售前夕，有将军澳二手业主在海恩庄园开价前后，为求锁住买家急售单位。海恩庄园周末首轮开售，根据销售安排，海恩庄园将于本周六30日开售438伙，单位分布于标准楼层，实用面积介乎203至428平方尺，包括67伙开放式、319伙一房以及52伙两房户。海恩庄园开售单位的折实售价由 388.8 万至 920.2 万元不等，折实平均尺价介乎 18,972 至 24,315 元。中原地产亚太区副主席兼住宅部总裁陈永杰表示，康城站新盘海恩庄园公布首张价单312个单位，定价吸引，入场价低于400万元，平绝将军澳区私楼，甚至区内以保地价居屋，是日出康城历史次低的入场价新盘。代理表示，海恩庄园入场价低于400万元，是日出康城历史次低的入场价新盘。中原地产九龙董事刘英林表示，将军澳一直是市区的重点发展新市镇，尤其是康城区，区内私人屋苑的楼龄最长只有13年。每个私人屋苑均设有大型会所，配套完善，加上大型商场 The LOHAS 亦于去年开幕，为区内居民带来新颖的餐饮娱乐及配套设施，深得年轻买家及区内分支家庭欢心。根据中原楼市大数据显示，中原楼市片区康城区提供 18,753 伙，其中 A 类单位431平方尺或以下只有1494伙，占比 8%， 可见区内小型单位供应匮乏。将军澳中心本月站五中成交海恩庄园开价前后，将军澳二手市况频率成交。中原地产柯勇表示，将军澳中心本月至今站六五中成交，比上月同期四中多一中，交投平稳。屋苑现时平均实用尺价19,092元。代理指，中原最新促成一中将军澳中心交投，单位为11座高层 F 室，实用面积406平方尺，建筑面积546平方尺，采两房间隔，单位坐向西北方，望开阳市景，最新以800万元沽出，折合实用尺价19,704元。据了解，原业主于2010年3月以250万元购入单位，持货11年，现转手账面大幅获利550万元离场，单位升值 2.2 倍。中原地产柯勇表示，该行最新促成一中军澳湾交投，单位为两座低层医室，实用面积438平方尺，建筑面积593平方尺，采两房间隔，单位拥露台，坐向西南方，外望街景，最新成交价810万元，折合实用尺价18,493元。据了解，原业主于2014年5月以480万元购入上址，持货7年，是次沽出单位账面获利330万元离场，单位升值 69%。 代理补充，军澳湾本月站仅录得两宗成交，平均实用尺价18,708元。首置客755万南塘澳上车，将军澳南一带居住环境理想，吸引有首置客进驻，并决定承接南塘澳一房单位，成交价755万元。美联物业王丽晶表示，将军澳南一带居住环境理想，吸引有首置客进驻，并决定承接南塘澳一房单位，成交价755万元。上述成交单位为南塘澳五座低层 F 室，实用面积402方尺，
属一房间格，内笼企理，加上楼龄新，吸引首置客承接上车。据了解，单位原放盘叫价768万元，以价后调减13万，至755万元成交，减幅约1.7%，折合实用尺价约18781元。原业主于2016年10月以约518.3万元购入，是次转手账面获利236.7万元，升值约46%。